下月即将主办所谓民主峰会的美国，近日却被狠狠打脸。国际民主与选举援助研究所发布的全球民主状况年度报告，首次将美国列为民主倒退国家。其实，美国搞所谓民主峰会背后肮脏的目的，还是指向中俄，打着民主旗号在世界上策动分裂，以意识形态划线，鼓动阵营对抗。外交部周四强调，美国执着于给其他国家强加西式民主模式，甚至搞政权更迭，企图把所谓民主作为推行其全球战略和地缘政治的工具，这本身就是对民主价值的最大破坏，这是逆潮流而动，也不得人心。美国国务院在官网公布，拜登政府将于下月9至10号以视频方式主办民主峰会。外界注意到，美国务院放出的110名参与者名单，在设置上可谓费尽心机。卡内基国际和平基金会对名单进行分析，推测其中一些受邀者是出于战略原因。巴基斯坦、菲律宾和乌克兰对美国有更广泛的战略利益，比如反恐或对抗中俄影响力。另外，地区态势也起了作用，例如伊拉克被邀请，这样以色列就不会是中东唯一。有分析说，治理模式渐渐模糊的印度被邀请，则是考虑到它在美国印太战略中的重要性。而举办这样的峰会，也凸显美国以所谓民主为准绳划分阵营的险恶用心。很多媒体注意到，中国和俄罗斯不在美国邀请之列。今年2月，美国总统拜登在上任后的首次外交政策演讲中宣布，他将让美国重新回到全球领导地位，以对抗中俄主导的势力。拜登政府是以这样的一个民主为由头来实现他的这个地缘政治目的，那很清楚就是针对的是他的所谓的最大的地缘政治竞争对手，比如说像中国还有俄罗斯这样，所以呢，使得拜登政府他以这个民主为由头来所谓的团结这个世界民主国家的这个理由，也并不是那么具有信服力。中俄近期同声批驳美国举办民主峰会之举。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周三同伊朗外长阿卜杜拉希扬举行视频会晤时表示，美方策划举办的所谓民主峰会，本质上是打着民主旗号在世界上策动分裂，以意识形态划线，鼓动阵营对抗，试图对其他主权国家进行美式改造，服务美自身战略需要。这种做法违背时代潮流，注定没有前途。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周四表示，民主不是某个国家的专利，而是全人类的共同价值。民主的形式和实现民主的道路并不是唯一的，没有任何一个国家有资格垄断对民主的定义权和裁判权。民主不是装饰品，看广告更要看疗效。美国政治极化，社会撕裂，民主日益空心化，本国人民越来越不满。所谓民主峰会，应该把精力放在检视美国自身民主问题，提出切实可行的整改措施上。美国执着于给其他国家强加西式民主模式，甚至搞政权更迭，企图把所谓民主作为推行其全球战略和地缘政治的工具，这本身就是对民主价值的最大破坏，这是逆潮流而动，也不得人心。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周三表示，美国将举行的所谓民主峰会，表明其正试图将民主一词私有化，即民主只能是美国理解的民主，这是不应该的，也是不可能的。美国喜欢创造新的分界线，所谓民主峰会，无非是美方试图按照他们的标准，将国家划分为好的与坏的。俄方对这一会议持消极态度。Совершенно не коррелируется с общими настроениями в мире. Все больше и больше стран все-таки предпочитают сами решать, как им жить дальше, не оглядываясь ни на кого. 讽刺的是，正当美国加紧鼓捣所谓的民主峰会时，美国《纽约时报》日前的报道指出，过去10年里，美国及盟友在推动全球民主倒退中作用显著。报道称，自2010年以来，美国及大多数盟友的民主程度出现了倒退。《纽约时报》称，这些发现削弱了美国政客广泛支持的假设。美国是一股所谓天然的民主化力量。长期以来，美国一直把自己标榜为所谓全球民主斗士，但现实情况并非如此。几十年来，美国打着反恐旗号，四处制造恐怖和破坏，其国内政治状况也不断恶化。美联社的报道称，美国的繁荣不再有强烈的吸引力，因为其不平等等问题日益严重，大规模枪击事件、两极分化、种族不公，人们对美国国内问题的认知极大地影响了他们对美国的看法。
总部位于斯德哥尔摩的国际民主与选举援助研究所发布的全球民主状况年度报告，则首次将美国列为民主倒退国家。它这个整个国内社会当中民众的这样的一个经济不平等、贫富差距越拉越大，种族之间的歧视和偏见等等这样的一个情况也没有好转，甚至是更加的这样的一个严重，整个社会的这样一种撕裂的这样一情况随处可见。美国的这个政治层面两党极化的现象在近年来也是非常的严重，就是你反对的就是我赞成的，我赞成的必然是你所反对的，所以使得它很多的这样的一个政策在推行下去的过程当中非常的没有效率，这个肯定是它民主制度上发生的一些非常明显的这个问题的表现。另据皮尤研究中心的一份报告，绝大多数美国人对自己国家的政治制度深感失望，只有17%的人认为美国的民主值得效仿，而23%的人认为美国的民主从来不是什么好例子。德国博士基金会近期民调显示，超80%美英受访者认为本国政客是资本傀儡，半数以上美国民众认为民主制度在当前情况下毫不奏效。对此，赵立坚在周二的外交部记者会上表示，对民主最基本的判断标准就是人民是否有广泛参与国家治理的权利，人民的诉求能否得到回应和满足，人民有没有获得感和幸福感。美国的民主到底好不好，去问问美国人民就能得到答案。